放玉堂线去。我终于找到垃圾桶了，终于找到垃圾桶了，好低哦，他们这个。这上面的传单。也很少见他们有广告。梅田。到了，道敦崛。你看日本人走路就是一线风，日本人走路好快。難波。新斋桥筋。这里，我们晚餐要吃这个，这大螃蟹。ヘルシーメニューのカニ料理はなんとセットバイドのカニの素材はオホーツクの味そのままに色が特徴。専門店だからできるカニ料理の醍醐味をぜひお楽しみください。
货真价实的大螃蟹。今天就要吃这个吧。他竟然要脱鞋。现在要脱鞋哦，给你们看一下。这个虾蟹好大。你看这好多了。比一般的要好吃多了。
像极了甜酒冲蛋。还不错哦。吃完了，吃完了，走了，下雨了。吃完了就下雨了。有点摸不着。走吧 ，Uniqlo。这个药店。Gucci。在排队耶。新斋桥逛完了，我们要回酒店了，天王寺。